日本37岁男星龟梨和也出道多年，英俊俏外形吸引不少粉丝喜爱。而今年是入社满25周年的重要日子，他就在社群晒出多张私藏照片，感谢粉丝。只见照片中有他12岁刚加入杰尼斯时青涩的少年模样，还有2005年出演改造野猪妹痞帅造型样貌，以及与朋友一起出游的照片。龟梨和也在文中也向粉丝道谢：25周年，谢谢。粉丝看到这些珍贵旧照，纷纷激动留言：太怀念了吧！谢谢你还留在现在的地方，一起继续看同样的风景吧。Bye.